是台中雾峰朝阳科技大学上面的阿罩雾观景平台，这边视野很好，漂亮。今天天气也不错，视野很棒。这里是雾峰阿罩雾步道观景平台，整个台中市都尽收眼底。这边是这边的环境。然后那个方向，这边是圆满教堂。这边是八卦山，这个是大肚山。他听得懂安州是什么，宇宙镇是什么？这里是朝阳科技大学的后山，整个台中市都看得到，很漂亮。